可以了。哇，这一台车又是气压的避震器哈。那上个礼拜五，对，上个礼拜五那一台车也是气压避震器。那一台车是如果有那一台车，我们刚刚有开直播嘛 ，Lexus 的 LS460， 这台车啊也是气压避震器哈。那这台车因为里程数使用的更久，避震器损坏的状况啊也还蛮严重的哦。那一台 LS460 是来工厂的时候是坐拖车来，然后礼拜一我们交车的时候，车主就沿路回嘉义的时候就好像说听说开到180、190，就他说很稳哈。那这台车啊，途锐格，福斯的途锐格。它一共有三款车是，都是孪生车款，奥迪的就叫Q7，然后保时捷的话是凯宴嘛，然后这一台福斯的叫 Touareg 哈，这三款车啊，它的引擎啊、底盘很多的零件都是共用的。那它这一台车原厂就配置气压避震器，但气压避震器这一台也有弹簧的哈，凯宴还有 Q7 都一样，都有弹簧，它也有气压式的，但它的后方的一个零件啊，后方避震器在这里，来，后方避震器的这个零件哈，气压跟弹簧式的是不太一样的哈，这个是气压式的，它的上座规格不相同哈，不太一样，它零件不是不共用，那这一组避震器使用了200,000公里，损坏的状况还蛮严重的哈，可是这台车变成如果啦要回福斯原厂换这一支避震器啊。所费不值，四支换起来的成本肯定是高过这一台车的残值哦。所以一般来说，我们这一台车卖到国外的话，非常受到车主的欢迎，因为维修起来的成本啊还低蛮多了。那当然啦，有一个状况就是气压式的避震器，像这样的大型的修理车啊，它气压的原厂的舒适度，说实在话真的很棒哈，很不错。但改装之后也不是说完全就没有，但是它没有办法跟得上原厂这种气压式的避震器，可是操控性的话一定会更好。那这一台车的改装把气压改成弹簧式的大概啊就只有2-3个重点而已，这个是气压的嘛，那它上座的部分的话，它算是一个上方还有一个支臂啦，那这个上部的零件这个不算上座嘛，这个上部的零件就锁在那个支臂上方，所以它的拆装啊，哇，非常非常难拆装，前方也是，后方也是，像这个前方的设计我觉得都没有考虑到日后要维修时候的一个便利性，它的上座的螺丝啊，藏在总泵的下方所以要拆了不少东西，才有办法拆得到前面避震器的上座螺丝哦。好，这个上避震器长相。很特别哦，我们再多看一下好了。它不只是气压，好像还有加上，也有电控悬吊了，还有电子阻尼。这个连铁套不修的损坏状况也都还蛮严重。这台车来的时候，后方的车高还正常，但前方的话已经全部都降下来了。那这个啊。这个就是气压它要输给气囊压力嘛，所以它要从这个地方输出跟传送那个气体压力。那这里有一个插头这里一个插头就是电控悬吊的插头这个零件很特别，应该很多车友都没有看过这个零件，跟一代的保时捷凯宴都是一样的。哇，这个气囊算坏的还蛮严重的。好，那我们来换来看装上车的样子那这台车啊，它还有4个水平感应器。水平感应器的说法，我们一般是用在改装的气压避震器上那原厂的话，它可能叫高度感知器之类的那改装之后啊，那一个蛮重要的。我们先来看那个安装上的重点好了，因为那个比较多技师啊，在安装 KT 的时候会遇到的问题。来，灯，我们先来看前面的好，来，这个是它前方的避震器前方的话，我们配置236公斤的直卷弹簧，上座这个都没有特别的地方。但它的悬吊啊，很特别，它做了一个大开叉，就像是 GTR 一样，它这个开叉是要闪过前方的传动轴。但这里有一个重点来，很多技师会遇到的状况就是。当我们在车高降低之后啊，它的
原厂的高度感应器会显示出车高异常的状况，因为它原厂的车高感应器的位置是从这里来做感应。这拍得到吗？这里，哦、太暗了哈。好、哦，可以可以，好，这里，这里有一个高度感应器哦，如果有技师的话，可以哈、哦、把这段影片留起来看一下。好、哦，这里有一个车高感应器，那这个车高感应器哦，我们在下降之后啊，这台车已经坏到那个车高感应器的连杆啊，全部都损坏掉，用铁丝绑起来。那它的车高感应器，如果车高正常的时候，它可能是在这个位置，但是啊，现在因为全部都降低了，所以它可能过高或过低之后，它回馈给原厂的讯号啊，就会显示出车高异常。所以我们在改装之后，车高即便有降低啊，那一个的相对位置，它有可能会变这样。那没有关系哈，我们有一个不用编程的办法，可以把这个高度感应器的相对位置啊，把它固定到它原来车高，现在车高已经降低了，可是我们骗它原厂的讯号，骗成还没有降低的样子，然后再把它用热熔胶之类把它固定起来，它原厂回读起来的讯号啊，就等于是车高正常。这个有一点深了、啊、但是如果有维修概念的技师的话，大概一点大概就懂哈。最主要要骗讯号的地方就是这四个感应器。那这个方法、啊、不止在途锐阁车上可以使用，在很多的气压的车高降低之后啊，都可以使用相同的办法哈，就是把这个车高度感应器啊，我们骗它原厂讯号，这样就不必再做一个编程哈。啊，另外的部分的话，这台车前方的结构很特别哈，这里有原厂的离载串啊，我们一般很少看到。它的底盘设计会这样子哈，它是离载串跟脚管的基座啊是固定在一起的。保时捷常常做这样的动作，然后这样的设计啊，然后这个防倾杆大概快有一英寸吧，哦，所以它的防倾杆啊非常非常的粗。这一台是四轮驱动的版本，V6 的。那这一台也有动力比较大的版本，也有 V8 的引擎，好像是4000-5000cc 哦。当然啦，这个油耗的话就不是这一台车表现的重点。好，那它的后方的避震器啊比较特别。后方的话，我们一般避震器像这一台，如果以凯宴来说啦，这一台算一代的凯宴，那二代的凯宴它的底盘设计差不多，可是到了三代就不一样了。三代的凯宴啊，它把弹簧跟避震器已经分开了哈，大概在去年8-9月的时候，我们有做了一台比较新款的 Q7 哈，那一台的话底盘就是跟三代的凯宴是一样的，那这一台车算是一代的凯宴，一代的途锐阁气压式的，所以它的避震器啊是弹簧跟避震器合在一起的，它的行程其实不长，但是它的避震器的斜角它有做一个斜角，所以它的阻尼哦，它的阻尼要做的蛮强的哦。后方的话，我们配置的 KT 的配置是配12公斤，前方的话配16公斤哈，那整体搭配起来也还不错啊。但这台车拆装就是比较难一点点哈，它会花费掉很多的时间。这里哈，好，那它的我们刚刚技师啊在拆装的时候，像这台车已经开了20来万公里了，所以很多的底盘零件呢、啊，其实也都差不多损坏了。像后方的离载串，刚手摇的时候啊，就已经有间隙，但这个车零件也还不会很难定，可是我们就交给车厂哈，这个是车厂委托我们安装的，所以我们就交给车厂自己去做一个汰换。然后这个刹车，因为车重嘛哈，马力也不小，所以它的前方后方啊都是配多活塞卡钳。这个活塞的卡钳刹车的配置会因为版本的不同，配置就不太一样哈。好，基本上这样大型的修理车啊，它的车重应该都大概2000公斤左右哈，所以车重还蛮重的。那以上是今天福斯途锐阁的安装，它是原来是气压哈，不是改装气压，是原厂是气压，然后改成 KT 弹簧式的避震器的一个直播分享。那这个车比较特别，介绍的部分的话，如果啦也是针对技师来做介绍比较多哈。那如果车友们有想要了解更多不清楚的地方啊，也都可以私讯我们小编。OK， 以上是今天直播分享，谢谢大家，拜拜。